彌勒救苦真經。佛說彌勒救苦經，彌勒下世不非輕，領寶齊魯靈山地，拈花引正考三聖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黃桃心，天真修緣掛聖號，等待時至點神兵，雲雷震開無幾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寧，親在人天中華母，九年聖教歸上聖。天花老母垂玉扇，修緣顯化在古東，南北兩極連中水，混元古剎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竅，無影山前對合同，嬰兒要想歸家去，持念當來彌勒經，用心持念佛來救，朵朵金蓮去超生，識得西來白羊子，香儀點鐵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災八難不來侵，要想成佛勤禮拜，常持聰明智慧心，休聽邪人胡說話，廬山意馬念無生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滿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宮，各方城隍來對號，報時靈童察的清。三觀慈悲大帝主，赦罪三曹救眾生，救苦天尊來救世，親點文部揭諦神，八大金剛來護法，四位菩薩救眾生，緊領36玄奘，500靈官緊隨跟，輔助彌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儀得安寧。北方真武為將帥，青臉紅髮顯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頭頂森羅七寶星，威震北方為帥首，速請諸惡掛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兒女，火光落地化為塵，四海龍王來助渡，各駕長雲去騰空，十方天兵護佛駕，保佑彌勒去成功，弘揚了道歸家去，轉到三陽彌勒尊。巫王敕令記下生，收服南閻歸正宗，來往造下真言咒，傳下當來大藏經。嬰兒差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來近身，持念一片神通大，持念兩片得超生，持念三片神鬼怕，妄兩邪魔化為塵，修持劫內尋路徑，念起真言歸佛令。南無天元太保阿彌陀佛十叩首。